由新北市政府跟降捷集团签约合作的护卫艺文休闲园区 BOT 案，今天下午在油车活动中心召开了环评说明书编制前的说明会，希望能够在全案设计阶段就能够听取地方意见，作为后续规划以及环评的依据。依规定呢，我们在下午的时候，我们会在当地我们再开一个说明会，那跟大家报告目前我们的一个想法。那至于说我们还在设计的阶段，有哪些是我们没有考虑到的地方啊，再请各位长官给我们一些指导意见。而今天的说明会，蔡业伟跟郑源两位市议员也一起出席来关心。由于这个案子基地周边拥有一滴水纪念馆、护卫炮台、忠烈祠等文化古迹景点，因此对于开发单位的建筑量体高度，议员们也提出了质疑，并且希望开发单位能够审慎评估。那在未来有几个要比较注意的哈，就是说第一个，因为它的上面有我们一滴水纪念馆也好，甚至有这个高尔夫球场嘛，所以它的那个高度最好是能够呢，这个不要影响到后面的这个景观线啊。那后面就是一滴水纪念馆，还有炮台公园。那我们知道，我们淡水区这个埔顶这个区块是我们的古迹群哦，它的高度上可能会有一些限制。虽然说这个计划场址不在古迹群的保护范围内，但是我们也是希望说，政府考量到整个区域性的整体性，要来限制它的高度。而开发单位也表示，目前正在进行环评说明书的编制，预计在农历年前就会送件，让全案进入环评阶段。但近年来淡水古迹群旁的开发案总是万众瞩目，并且引发许多争议。而这个护卫艺文休闲园区的位置就位在红毛城跟护卫炮台的正中间，将来势必会引起地方许多不同意见的讨论。记者陈博伟淡水采访报道。